我喺度谂有好多想多谢嘅人啦，咁但系啱啱呢个婚礼嘅成个过程对我嘅震撼系非常之大，因为令我最深刻嘅系，或者最震撼嘅系，我咁唔好，但系都有你爱我，多谢。我知道要做一个好丈夫一啲都唔容易，讲我可以谂到点讲，但系真系要做出嚟，可能系要好长嘅时间，慢慢继续去改变自己。跟住我，你为我祈祷啊！怪兽啦！家有好多聲嘅係啊，最令到我最開心嘅嫁咗已經係大人嚟噶啦，唔好似屋企咁樣啦。知道了，開始散業，生翻幾個。从那一眼开始，我就属于你，老公陈乐基猪猪。接个靓新抱翻嚟，知唔知啊？知道啊，爸爸，快仔啦，好啦，仔啦，知道，唔知道，好啦。陈乐基愿意娶你何凤丽为我的妻子，至今以后成为夫妇，无论安乐困苦、富厚贫穷、疾病健康，我都一样真诚爱你，辅助你，爱护你，以你为我的终身伴侣，遵照神的命令，永不变节。这是我在神和人面前对你的誓约。Yeah.
如果真的没有神的爱，我想我们两个会很难去继续一起，但是神他很爱我们，给我们两个之间去互相彼此去包容接纳，去彼此去爱护对方。所以我很多谢神，他给我们两个能够去认识相爱，去到现在我们可以继续承诺继续走以后的路。